果你和我一样爱吃鸡翅的话，那今天这一道一定要学会。虾滑里加点玉米，不仅口感更丰富，味道也会更好。捏住一边的开孔，用裱花袋把虾滑填进去。今天的酱汁用的是可乐鸡翅的酱汁。等到表面出现这样焦黄的时候，倒入料汁，盖上盖把虾滑焖熟。剥好的柚子肉倒出汁水，倒入满杯的冰块，用柠檬和蓝莓装饰一下，倒入雪碧。你们看，每一个鸡翅都鼓鼓的。咬开鸡翅的外皮，里面的虾滑就涌了出来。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